这么大的紫光潭，那不得100-200年才能生长这么大。今天来开料给我们广东梅州的老乡来做一个新中式的茶盘，说他比较喜欢简约四制的茶盘，起这块料最大的尺寸。毕竟这么大的紫光潭1公分都要好几年来生长，由于边皮也是坚硬无比，所以可以用上一点点白边。但是为了美观，做好之后一定要修一下颜色。还有另外一个要求就是排水直冲底部，不要在边上。行，现在就给你安排一下。